300块钱找人做顿饭。大家好，我是冰的钢铁哥，我来到了大凉山，现在正在庐山的山顶，面对咱们的这个呢是琼海。那么现在带大家看一下远方的风景。刷到此视频的大哥大姐、叔叔阿姨，能不能帮冰的点一个免费的赞赞？你们的每一次点赞是我向前走的勇气，谢谢。你看不了，你不了，你不了不。I tell you.